再来就是说，我们看到就是说这次这个莫斯科号遭到这个击沉，目前他都只有一个军人阵亡，27个失踪，其他396名成员成功疏散。对啊，是有可能吗？可是问题是我们看到的，他前阵子公布了一个影片，是俄罗斯的这个高官去检阅这些从这个莫斯科号出来的这些军人，很年轻的海军。根本看起来人连100人都不到，那请问你其他的296人跑去哪里了？对，所以那个影片搞不好根本就不是从莫斯科号出来的人啊。那所以这个数字是大家觉得不可能那么少，只有一个人死掉。你看那个整个的影片，它的整个的这个莫斯科号整个的军舰是被炸了一个大洞，而且冒出黑烟。后来他要拉回母港的时候，整个船沉没了。请问只有一个阵亡？对啊，怎么可能？就表示那你看到越很多的这些船上的这些水手，他们的家属不断在呼喊，我的儿子去哪里了？我的家人去哪里了？找不到嘛。那所以我觉得，如果普丁还要持续的用这个方式来遮盖事实的话，那可能会引发的是更多的民怨，因为大家已经发觉我的亲朋好友一个一个消失，而我没有得到官方正式的通知或说明。再来，我们看到这次的这个莫斯科号。日本的经济新闻他讲了，他说这个对习近平来讲是一个很大的危机，也就是说未来他的辽宁舰、他的山东舰、他的航母可能会比莫斯科号更惨，因为他的防御能力更差。而我们台湾的对舰导弹，我们的熊三飞弹，我们的熊二飞弹，它的精准度是比乌克兰的这个海王星还要厉害的。所以我们必须要讲，在这个情况之下，解放军的辽宁舰或山东舰如果敢胆到台海附近的话，很可能被我们的不管是舰上的舰队舰的飞弹，或者是陆队舰的飞弹给歼灭掉。我先请教东豪哥啦，因为我们刚刚讲到说，这莫斯科号被击沉了，结果简直是一个大奇迹耶，只有一个人阵亡，这是盖牌吧？有这样的一个奇迹出现的可能吗？这么神吗？所以大家会觉得很好笑啊，这太神了哈！复活节快要到了哈，因为从莫斯科号被击沉以来哈，其实在俄罗斯国防部最初的声明里面是全部获救，这中间都没有改，一直到昨天他才重新宣布说只有一个人阵亡，然后27个人失踪，然后剩下的300多个人都获救。获救的意思就是说他们是活着，可能在治疗或者在基地里面。好，问题来了，你如果说我们这边笑哈，其实对于俄罗斯或对普丁来讲无所谓，关键是要回过来看莫斯科内部或俄罗斯内部。因为俄罗斯内像俄国来讲，他们自己有一些民间组织，他们现在一直在找那个莫斯科号的这个生还者。为什么？因为当初普丁曾经讲过一句话。只要是服一年义务役的士兵，不会被派到这个乌克兰。但是很多妈妈或者家长拼命在找他的小孩，因为我讲的是在莫斯科号上面服役的，他就是一年的义务役。他找不到，他们告诉他说他是活着的，他会第一时间跟你联络。从莫斯科号发生事情到现在为止，这些人没有联络。好，那这些讯息是怎么出来的？俄罗斯还是有网络的，所以呢，他像那个克里姆林宫现在什么，全面在压制或者取消这些网络组织，对，不让它发生。但是你不可能完全封闭，所以这些声音，他用文字、用录音的方式，不断的就转出去了。因为我刚才讲，普丁承诺说，他不会让服役一年的士兵派到乌克兰，因为一年的训练其实是不够的，对。可是现在在光是俄罗斯号就很多很多，不是少数，对，还有很多是念义务役的新兵的。好，这些家长、这些家庭，回过头来就会质疑这场战争的正当性。你一个两个，你还可以去压抑；一艘莫斯科号500个人，500个眷属，你也可以压抑。可是整场战争打到现在，不是只有这500个人啊。这500个人现在到底获救的到底是多少？没有人知道。300-400人失踪，而且不是只有，我要讲，他不是只有这里，他在乌东整个7-8万的部队里面有多少是义务役的？他的情绪正在渲染，而且不仅如此啊，其实陆陆续续会有很多东西你会看到，像英国的那个天空新闻，他最近又发布了一个事情，
这个当然就俄罗斯的士兵不一定会看得到哈。嗯，就是在马利波的郊区哈。嗯，这个是3月22号的，这个是4月15号的。嗯，它是美国的卫星公司拍的哈。这个当然是卫星照片。你注意看这个地方。嗯，4月15号的时候，跟3月22号的时候，它多出这一块。对。它其实还有一个西部照片的，但不方便公布，因为那个实在是有点残忍。因为这是一个万人种。这是第二个发现的，在马利波附近。3月的时候，马利波有第一个万人种。嗯，在22公尺的一个大壕沟。嗯，里面全部是尸体。那这个隔了一个多月之后，在马利波附近的小镇，你又发现了第二个。也就是说，整个这场战争，你会让普丁会让俄国越来越多的麻烦。对，他又没办法去解释，尤其是对内部的压力会越来越大。我们只是不晓得说这个闷烧锅会什么时候会炸开来。嗯哼。所以回过来就是英国首相蒋森他自己在讲的说这个战争到底要打是不是会打到明年底，其实没有人知道。对，没有人知道这一个乌冬这个泥沼要到什么时候才可以结束。我说实在现在讲任何话都太早。对，因为没有人可以算到这件事情，因为真的不知道可以要打到什么时候啦，真的太可怕了。